这帮人良心是片面的。今年的年终奖刚端上桌，就被他们鸡翅白脸的秀了一波，一个个都有专用的干饭碗。这波真给我整急眼了，所以咱们自己用金丝楠木做一碗，秀他们一脸。这期一定看完，2020咱们不片面。老话讲，高端的木料需要手法粗暴啊，电锯、角磨机先干出个圆柱形的毛坯。车床用于精细加工，先扒边再干圆，大磨倒角，完善每一步，对得起大自然留给我们的礼物，走向干饭的胜利路。24K 金粉辅以生漆把名字写在碗上，咱们论成败，人生豪迈，这一回我有备而来。今晚6点看我直播，见识一下前所未有的干饭。